大家好，我是小南。今天呢，给大家讲今日头条的一个比较冷门的玩法，就是它不需要咱们有什么 AI 工具啊，也不需要那么多 AI 软件什么的，就是我们只需要会那个复制粘贴就可以操作的。关键就是它是不违规的。我们先来拆解一下这个项目吧。先来介绍第一个，就是项目介绍。我们不用 AI 工具，但是我们就是自己去搬运。你这样是怎么搞的，对吧？这个玩法是什么呢？我给大家就是先来说一下这个项目的这个原理吧。就是我们先去各大平台，比如说抖音啊、快手、视频号、小红书、微博。这个微博呢，我是比较推荐的，因为它每天都有一些什么热榜、热搜啊，一些八卦什么的，都很适合我们去搬运啊。今日头条本身呢，你也可以去搬运啊。因为我们只需要去找带有带有这个评论的视频啊，我们把这些就是热门评论啊，给它截图下来，然后你标题为什么什么某某某事件，然后看完网友的评论真的怎么样怎么样的，这样就显得比较有意思一点。还有一个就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直接去这个知乎或者是公众号啊，因为这两个平台呢，它发的一些文章啊，都是一些长文，并且呢比较有深度啊。今日头条呢，大部分都是一些中年人看的，他们就比较喜欢看这种有深度的文章，我们就可以去把它给那个截图下来啊。但你注意了，就是你不要直接复制这个文字啊，因为你复制文字啊，你100%会违规的，因为你是搬运的，一看就是你呢就是把这个图片就是文字给截图下来就可以了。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项目的这个收益，不是收益吧，看它这个阅读量吧。我收藏的这几篇文章，大家看，它这个标题就是笑麻了，外国网友看中国除夕，这个韩国网友的评论什么的，它这个居然有13万阅读量。大家对这个13万阅读量有什么概念吗？就是说，如果说是几万阅读量的话，大概是在200块左右；如果是超过了10万呢，它这个收益啊，很有可能已经超过了4位数了，就是1000多块钱啊。我们先来看一下吧。就这个，它这个作品的展现形式是什么呢？我们在第一部分看一下这个，它先是就是比如说截图了一个当时的新闻的状况，然后就先就是简单的写了一下这个新闻，大家看就这么寥寥的几个字儿，对不对？并且呢，它的这个字数很少，很精炼，对这个新闻的这个概括啊也非常非常好啊。但最重要的是什么呢？它就是非常巧妙的用了那些网友的评论啊什么的，让这个视频这文章啊看起来更有意思一点比如说第一个什么什么的，就是一个截图的评论加一个就是文字的一个，就是他说什么你把这个文字给写上去就可以了，就是这样的。大家看这个视频形式、内容形式就多么的简单吧，居然能获得就是这么多的播放量啊，就非常厉害了。还有一个就是有深度的文章是什么情况呢？比如说这个吧，大家看它这种呢，虽然就是说，你现在看它这个文章啊，就是阅读量很少啊，但他看他的主页就这个人啊，我们来看一下，大家看他就是直接把这个知乎的文章给搬过来了，你看，知乎303万人关注，有文化黑多可怕，网友的评论，这个事也是评论啊，他自己什么都没有输出，就是光靠截图下来就可以获得很多收益啊。这个是6.8万阅读，这个收益大概在500块左右啊。我们来看一下吧，大家看他这个就什么也没有太说，就光截图，你看就这样的，是不是？我没点它都有图片的，对不对？你看，全都是截图，而且它不是那种就是说你把这个文字给复制下来，因为这个头条啊，你要复制下来的话，就是有可能违规啊。你看它就和评论似的，就光写了寥寥几个字，然后加一个图片，大家看，这种呢就是非常方便的。这个是知乎的一些文章啊，你看这个点赞有400多，浏览量是5.8万。然后这个人呢，就是我们作为地标账号来看一下吧，这个人就非常厉害啊，大家看，这个是4000多，这个是5000多的。
这个是7.9万的，对不对？而且都是前天发布的，前天大家看，是不是？它一天虽然说有的文章播放量、阅读量不是很高，但是它一天至少得发，他发了5篇文章吧，有一篇就爆了，对不对？8万了，再加上之前的一天就好几百啊，对不对？大家看一下这个是也是破万了。所以说呢，这就是我们的项目的原理啊。我们再来说一下用 AI 工具的这个缺点在哪个地方啊？实际呢，它不是说用 AI 工具不好啊，我不是说否定很多创作者，我们就是来说一下它的缺点嘛，就是它不容易爆啊，因为你就直接被检测出来你是有 AI 工具创作的，所以说你这样的话就是可能会限流啊，就是你的文章啊，比如说虽然一开始呢流量非常非常爆啊，但是你涨到一定的程度之后，你这样一直往上涨，涨到一定程度之后呢，你就是不再涨了，就成型一个平行的状态了。这样的话，你的收益呢上限会很低的。第二个呢，就是有的可能对互联网接触的不够深啊，他有的可能对这个指令啊把握的不够好啊，他可能是新手初期，比如说他不知道输入什么指令才能把这个文章改得更好，是吧？他也不太可能就是直接通过这个 AI 工具直接操作出来什么特别好的文章，这是不太可能的。但是也有这种人操作出来，它是有几率的，我们不是说全盘否定啊。第三个呢，有的人可能连 ChatGPT 他连怎么下、怎么翻墙都不知道，所以说呢，我们就是AI 工具的缺点就在这个地方。而我今天给大家提供这个玩法呢，它就是光复制粘贴，而且呢不违规，对不对？就像我看大家看这个账号，就他没有违规啊。他违规的话，他不可能一直现在发文章发作品，对不对？如果说违规的话，他就没有收益了。那他一直还在发，对不对？所以说呢，这个方法呢既简单又不违规，而且呢收益很高啊，是个非常好的项目啊，也是我自己研究了很长时间的啊。谢谢大家观看。大家好，我是小南，今天给大家讲第二部分，就是前期准备啊。我们前期呢应该准备什么呢？第一个就是你必须得有一张自己的身份证啊。这个身份证大家应该都有吧？并且呢，比如说你之前呢你玩过头条啊，但是你因为一些原因，比如说你违规了，你想把它注销掉了，那么你注销掉到注册新号的这个周期啊比较长，它是需要1周，就是7天左右吧。第二个呢，就是你准备一个就是能正常打电话的手机卡，因为我们是用手机卡注册的，你不要用虚拟卡。第三个呢，就是你前期呢你需要养号，就怎么养号呢？就是刷文章、刷头条、刷视频什么的比如说这种的，就是比如说这样，我们比如说推荐什么的，就是比如说点开这个，你不要立马跳出去啊，你点开之后，你正好稍微浏览上10秒左右，比如说你点个赞什么的这样有养号啊。比如说你看到什么感兴趣的内容啊，你就点就可以了。其实养号呢不是多么复杂，它主要是就是模拟一个正常用户就可以了你这个头条的好处是什么呢？就是说你注册的第一天，就是直接发作品，就是头条是一视同仁的。有的，比如说别的平台，抖音、快手吧，就是这种非常普通的自媒体平台啊。你如果说你粉丝量越多，是不是就算你不发，就算你发的作品就是质量不如一个新号，那么你的点赞量还有什么阅读量都非常高的。你要是个新号，比如说在别的平台，你可能发一篇文章非常非常好，但是就没有什么浏览量。头条不是这样的，他不看你的粉丝数量的。比如说这个吧，大家看他2000多个粉丝，他有的阅读量也是4个、81个、122个，他不是阅读量一直是这么高的，对不对？所以说呢，我们第一天就可以直接发作品就行了，就头条是一视同仁的。但是养号呢，你不要就是一直不要去忘了它，就是我们一边发作品一边养号是这样的。第二个呢就是找对标账号，就是第一个呢就是去知乎或者是公众号找那些真正有内容的人的文章，就是如果说呢不能转载，就是它有版权的话，你就别转发了，你就别截图了，这样会惹上麻烦的。第二个就是你头条呢，你可以关注几个同行，我给大家推荐2个吧。第一个就是这个5分钟读点段子，这个是挺好的。还有一个就是这个一二说故事，它2个呢就是展现的我刚才说的那个，
就是复制粘贴非常非常好。大家看，这个是一二说故事啊。我们点击它的文章，大家看评论区是不是又是评论吧？评论区，日韩网友评论区又是评论区，韩国网友都是网友的评论区，对不对？你看，这个也是评论区，又是评论区，是不是？这个就是刚才我说的，你直接截图那些有意思的视频、有意思的新闻下边的评论区就可以了，就非常简单的制作。具体怎么制作呢？我会在第3节课这个项目实操呢给大家说一下。大家再看这个，它这个就全都是搬运知乎的这个内容和文章。大家看，这个也是对不对？全都是知乎的，对不对？你点击，这都是文章，对不对？知乎的文章，不是它原创的。你只要会粘贴复制就可以了。然后呢，我们就是学系统就是第一个，它的封面怎么制作的？就是他找的是哪些话题呢？是军事的，还是社会的，还是娱乐的，是吧？还是生活的？你看他找的是哪方面的话题啊？第三个就是你看他的评论区是怎么回复读者的？电脑呢好像能看到评论区。大家看，就是你为了就是让这个文章的阅读量越来越多，你必须要和这个评论区互动啊！大家看，他就是互动的非常好，对不对？是不是一针见血什么的？发了几个表情什么的，对不对？所以说我们为了就是让这个阅读量越来越高啊，我们必须要回复一下读者，比如说你发个表情、发个赞都可以。这个就是学习同行。我们再来看它的这个封面怎么制作的。它的封面就是非常简单就直接把这个文字的一部分给截图下来了，是不是？它这个呢是把有意思的新闻的现场图片给截下来了。我们就是从这方面学习，对不对？再来给大家复习一下。第一个就是看它的封面怎么制作的，第二个看它找哪些话题，第三个看评论区。这个就是前期准备。下一课我给大家讲就是项目实操。大家好，我是小南。今天呢，给大家讲第3节课，就是我们的这个项目实操过程啊。我们先来打开这个微博，这个是微博。我们怎么去找这个热搜呢？点击下面这个发现就中间这个发现，然后我们点击更多热搜，然后我们找一个你感兴趣的，比如说这个吧，张雪峰谈大学越来越像工厂。然后我们找到一个视频评论，就是这个评论量比较多的，比如说这个吧。然后我们把这个截图下来，然后给它圈一下。这时候我们再直接发布到头条就可以了，这非常简单，对不对？比如说这个，张雪峰谈大学越来越像工厂。然后我们再来就是写一下，然后看完网友的评论，比如说这样，说我惊呆了，然后你加几个感叹号。这个时候呢，我们就直接来就是先写一段这个对于这个新闻的简述比如说最近张雪峰说。然后我们就直接复制就行了。大学越来越像工厂。然后我们再把刚才那个照片再来把刚才截图的照片给附上去然后这样之后呢，我们再来，比如说下面我们来看看网友的评论。这样的话就可以就是直接可以就是截图了。比如说你这样，你就这样直接截图就可以了，对不对？是不是操作就非常简单，是吧？对不对？然后你把这个第一个这个网友的评论就是给他写下来。
后边的我就不给大家写了，就是这个意思。但是写完之后呢，你需要就是打一个标题呢，就这样显得你这个评论啊，就是比较重视啊，就是打重一点给他。我们再来看其他一个，这样你也这样截图，对不对？然后你就直接把这个网友的这个评论给他写下来就可以了。从小到大，就像培养。然后呢，你再继续给他打一个标题的这个标签啊。我们打不打标题的标签呢？就是看他这个，就是这个显得比较醒目一点。你最好是打上，这样让这个读者的观感也比较好啊。我们继续，就是非常多的评论，对不对？然后你再打上去，你再就是把这个什么写上去，然后打一个评论什么的标题啊，这样就可以就是完成了。然后你最后呢，我给大家说一下，比如说下一步，就是你不要发布这个微头条啊，因为我们这个流量一定要就是全部集中在文章上，因为它这个文章的这个收益啊是比较高的，微头条呢，你就算是有好几万的阅读量，它这个收益就几毛钱就非常少。你要是打开微头条呢，它反而会这个分散。就是吸收你的这个文章的阅读量，所以说呢，我们就不打开这个微头条了，就是不要同时发布微头条啊。就是这个图片呢，就是我们就是直接选，就是和同行一样，直接把这个评论区的照片给它贴上去，然后我们打开声明原创啊。刚才呢我是没有那个，就是给大家示范一下，就是没有到300字，这个你要把评论区的这个字全打上去，肯定会超过300字的。然后打开这个头条首发什么的，然后你直接点击右下角这个发布就可以了。这个是第一个示范，我们再来找这个知乎知乎怎么办呢？比如说知乎这样，我们找一个就是比如说就是比较有深度的话题，比如这个如何从底层杀出，我们直接发布就可以了，对不对？然后看完这篇文章，我后悔自己没早点看到。这样的话你也可以完成了，对不对？然后你再写一下最近那个什么知乎发布了有一个网友，然后发布了一个有深度的话题，然后怎么如何从底层杀出。大家看我就是手把手教大家的，不是说那种就是那种混事情的，不是这样的。如何从底层杀出。然后有其中一个网友的评论文章吧，引起我的共鸣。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就是这样，你就直接这样。你要觉得他这个文章呢不够多，你也可以继续，对不对？我们这样继续截图，对不对？也都可以啊。我先给大家就是光做个示范啊，就是后边的你也可以全部都截下来啊，然后你再发布这个，对不对？你这样的话不就制作完成了吗？然后你再点击下一步，你就把这个声明原创、头条首发都给它打开。你这样的话，我们这个封面呢也是和这个同行的一样的，就是光把这个文字给它截取下来就可以了。这样的话我们就发布完成了，对不对？这样操作就非常简单啊。其实呢，不光是知乎还有那个公众号。还有比如说公众号，还有这个头条本身有些什么视频也可以啊。我给大家再示范一下吧。我们找这个视频等一下，这个网速比较慢啊。你要知道要钱。
大家看，比如说这个张雪峰含泪开导抑郁症女孩这样。我们把这个截图给它截下来。我先截2个给大家示范一下，对吧？先等一下。然后我们这样，就是给他截图几个现场的这个图片，你这样截图下来。不太一样，我比较特殊，所以然后我们就直接去发文章了，对不对？然后张雪峰含泪开导抑郁症女孩。然后比如说看完网友的评论，然后比如说你再直接就是先就是对这个新闻简介一下，最近张雪峰就是比如说安慰一个女孩，你就直接把这个图片给它附上，然后你再说一下下面看完下面网友的评论，然后太感动了，然后你就直接再继续发刚才截图的，比如说什么我知道什么，就是你把他这个第一个评论给他把这个字数就全都是复制上去就可以了。你这样的话点击下一步就全发完了。你这样你看制作一篇文章前后不超过5分钟啊，对不对？这是非常方便的。不光是这个头条，比如说这个视频号啊，还有什么快手、抖音啊，你都看到比较好的文章啊、视频啊，直接给它截图下来这个评论区就可以了。大家好，我是小南。今天呢，给大家讲第4部分，也是我们的这个最后一部分了，就是注意事项，就是我们就是做这个项目应该注意什么呢？就第一个呢，你就不要发一些太敏感的作品啊，就是你要是轻一点的，你就直接封号；重一点的呢，我也见过，就是发的比较重的，就是前一段时间就是过年的时候，有江西不是那个火灾嘛，我的一个就是算一个朋友吧。他就发了一个人数，比如说死亡了多少人数，然后呢就被带走了。就这个你不要发太过于敏感的。第二个呢，你不要抄戴维的，还有不要抄新闻媒体的。什么样的？大家看一下，你不要抄这样的，你抄这样的你就这不是纯纯的是吧？你不要抄这样的，我们就抄一点，比如说搞笑的什么的戴维的是什么意思呢？我给大家找一下戴维的，比如说那种非常厉害的，比如说它这个那个电脑端可能看不到戴维的这个字样，就是这个地方看到了吗？这个地方就是 V 字，它虽然是这个是央视新闻啊，它是戴维的，但是有的它的这个创作者也是戴维的，这样就是比较厉害的，你也不要抄你尽量就是找一些不是戴维的，比如说我给大家推荐的这2个同行，对不对？他都没有这个 V 字，对不对？所以说我们直接就看他们的就可以了。这个就是注意事项谢谢大家观看，我是小南。